过的，对不对？比较过的，我们为什么能够以这么实惠的团费来享受这个价格，对不对？我们车上好多朋友跟我说，阿洛，我一等舱才报成1000多嘛。对呀，是不是？确实不贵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们的家乡父老到这个地方来，给你们的家乡立下了一块金字招牌，叫做优质客源地。优质客源地的朋友才能够享受这么实惠的团费。大家等一会儿进去，你会发现，你看到一个福建人听到一句福建口音，为什么？因为根据我们大数据的收集哈，他们报团的时候喜欢报我们这种包含购物的高品质的行程，消费的时候买两个水果吃吃，买两瓶矿泉水喝喝，然后呢拍拍屁股走掉了，这一个亏。